接下来咱们来看今天的阿素有妙招敲门。我知道啊，有位叫然然朋友啊给我们留言，他说小龙虾很好吃，哈，想在家自己做，可担心弄不干净，下锅前该怎么清洗怎么弄。说这个小龙虾到手啊，我们可以这样来进行清洗啊。我说的慢一点，你记着啊。头一个，先用强劲的水柱冲洗几遍，啊，然后用小刷子或者是钢丝球刷去这个龙虾肚子上的这个泥儿。第二个，水里倒一些醋和盐，将龙虾倒进去，浸泡15到20分钟，让龙虾把体内那个脏东西啊吐一吐，再用清水清洗几遍。第三，把龙虾清洗干净之后呢，还要去除龙虾体内不干净的器官肠子，啊，这个虾的头部也是聚集脏东西的地方，在龙虾头部1/3处呢，你剪开一个小口子，会看到一个黑色的内脏，那个就是虾的胃囊，扯掉它就可以了。在搞不清楚龙虾来源是否安全的前提之下，虾黄你就尽少吃，尽量不要吃啊，别觉得虾黄香，最好别吃。那么第四个啊，在爆炒龙虾之前要先在水里给它焯一遍，如果有许多泡沫的话，说明这个龙虾还是很脏，龙虾清洗干净之后就可以下锅了。